2014年7月开始，位在景美村蕉湾部落的沼城里，出没着一群人。蕉湾部落是个有山有水的迦南之地，所以在无人居住之处，花草茂密生长。蕉湾社区营造协会使用这些空地进行部落绿化，种植多株七里香，期望未来长成后部落有新的风貌。住山脉遗址的小路现今鲜少人居住，但是小路上有许多虫鼠经过，非常危险。在整理之后的小路变得非常干净，让村民日后可安心经过。记者：金鱼，蕉湾部落，太阳非常大，报道。